大方广佛华严经卷第六，如来现象品第二。尔时，诸菩萨及一切世间主，作是思维：云何是诸佛地？云何是诸佛境界？云何是诸佛加持？云何是诸佛所行？云何是诸佛力？云何是诸佛无所畏？云何是诸佛三昧？云何是诸佛神通？云何是诸佛自在？云何是诸佛无能摄取？云何是诸佛眼？云何是诸佛耳？云何是诸佛鼻？云何是诸佛舌？云何是诸佛身？云何是诸佛意？云何是诸佛身光？云何是诸佛光明？云何是诸佛声？云何是诸佛智？唯愿世尊哀悯我等，开示演说。有十方世界海一切诸佛，皆为诸菩萨说世界海、众生海、法界安利海、佛海、佛波罗蜜海、佛解脱海、佛变化海、佛演说海、佛名号海、佛受量海及一切菩萨誓愿海、一切菩萨发趣海、一切菩萨助道海、一切菩萨乘海、一切菩萨行海、一切菩萨出离海、一切菩萨神通海、一切菩萨波罗蜜海、一切菩萨地海、一切菩萨智海。愿佛世尊亦为我等如是而说。尔时，诸菩萨威神力故，于一切供养聚云中自然出音而说颂言：无量劫中修行满，菩提树下成正觉，唯度众生普现身，如云充遍尽未来，众生有疑皆始断，广大信解悉令发，无边际苦普始除，诸佛安乐贤令正，菩萨无数等煞尘，俱来此会同瞻仰，愿随其意所应受，演说妙法除疑惑。云何了知诸佛地？云何观察如来境？佛所加持无有边，愿是此法令清净。云何是佛所行处，而以智慧能明入？佛力清净广无边，唯诸菩萨应开示。云何广大诸三昧？云何净智无畏法？神通利用不可量，愿随众生心乐说。诸佛法王如是主，所行自在无能至，集于一切广大法，唯利一故当开眼。佛眼云何无有量？耳鼻舌身亦复然，亦无有量复云何？愿是能知此方便，如诸刹海、众生海、法界所有安利海及诸佛海亦无边，愿为佛子闲开唱，涌出思意众度海，普入解脱方便海，所有一切法门海，此道场中愿宣说。尔时，世尊知诸菩萨心之所念，即于面门众尺之间放佛刹微尘数光明，所谓众宝花遍照光明，出种种因庄严法界光明，垂布微妙云光明，十方佛座道场现神变光明，一切宝焰云盖光明，充遍法界无碍光明，遍庄严一切佛刹光明，迥建立清净金刚宝床光明，普庄严菩萨众会道场光明，
妙音称扬一切佛名号光明，如是等佛刹微尘数，一一复有佛刹微尘数光明以为眷属，其光悉具众妙宝色，普照十方各一亿佛刹微尘数世界海，彼世界海诸菩萨众于光明中，各得见此华藏庄严世界海，以佛神力，其光于彼一切菩萨众会之前而说颂言：无量劫中修行海，供养十方诸佛海，化度一切众生海，今成妙觉遍照尊，毛孔之中出化云，光明普照于十方，应受化者咸开觉，令去菩提尽无碍，佛悉往来诸趣中，教化成熟诸群生，神通自在无边量，一念皆令得解脱，摩尼妙宝菩提树，种种庄严悉殊特，佛于其下成正觉，放大光明普微耀，大音震吼遍十方，普为宏宣寂灭法，随诸众生心所乐，种种方便令开晓，往修诸度皆圆满，等于千刹微尘数，一切诸力悉已成，汝等应往同瞻礼，十方佛子等刹尘悉共欢喜而来集，以与诸云为供养，今在佛前专进养，如来一音无有量，能演气经深大海，普与妙法应群心，彼两足尊亦往见，三世诸佛所有愿，菩提树下皆宣说，一刹那中悉现前，如可速意如来所，譬如遮那大智海，面门殊光无不见，今待众集将演音，如可往观闻所说。尔时十方世界海一切众会蒙佛光明所开觉矣，各共来意毗卢遮那如来所亲近供养，所谓此华藏庄严世界海东次有世界海，名清净光莲花庄严，彼世界种中有国土，名摩尼璎珞金刚藏，佛号法水觉虚空无边王，于彼如来大众海中有菩萨摩诃萨，名观察圣法莲花床，与世界海微尘数诸菩萨聚来意佛所，各现十种菩萨身相云，遍满虚空而不散灭，复现十种与一切宝莲花光明云，复现十种须弥宝风云，复现十种日轮光云，复现十种宝花璎珞云，复现十种一切音乐云，复现十种墨香树云，复现十种涂香烧香众色相云，复现十种一切香树云，如是等世界海微尘数诸供养云，悉遍虚空而不散灭，现世云已向佛作礼，以为供养，寄于东方各化作种种花光明藏狮子之座，于其座上结跏趺坐。此华藏世界海南次有世界海，名一切宝月光明庄严藏，彼世界种中有国土，名无边光圆满庄严，佛号普智光明德须弥王，于彼如来大众海中有菩萨摩诃萨，名普照法海会，与世界海微尘数诸菩萨聚来意佛所，各现十种一切庄严光明藏摩尼王云。
遍满虚空而不散灭，复现十种语一切宝庄严具，普照耀摩尼王云，复现十种宝焰炽然，称扬佛名号摩尼王云，复现十种说一切佛法摩尼王云，复现十种众妙术庄严道场摩尼王云，复现十种宝光普照现众化佛摩尼王云，复现十种普现一切道场庄严相摩尼王云，复现十种密焰灯说诸佛境界摩尼王云，复现十种不思议佛刹宫殿相摩尼王云，复现十种普现三世佛身相摩尼王云，如是等世界海微尘数摩尼王云，悉遍虚空而不散灭，现世云已，向佛作礼，以为供养，寄于南方，各化作地青宝阎浮檀金莲花藏狮子之座，于其座上结跏趺坐。此华藏世界海西，次有世界海，名可爱乐宝光明，彼世界种中有国土，名出生上妙资身具，佛号香焰功德宝庄严，于彼如来大众海中有菩萨摩诃萨，名月光香焰普庄严，与世界海微尘数诸菩萨聚，来意佛所，各现十种一切宝香众妙花楼阁云，遍满虚空而不散灭，复现十种无边色相众宝王楼阁云，复现十种宝灯香焰楼阁云，复现十种一切珍珠楼阁云，复现十种一切宝花楼阁云，复现十种宝璎珞庄严楼阁云，复现十种普现十方一切庄严光明藏楼阁云，复现十种众宝墨坚错庄严楼阁云，复现十种周遍十方一切庄严楼阁云，复现十种花门朵网楼阁云，如是等世界海微尘数楼阁云，悉遍虚空而不散灭，现世云已，向佛作礼，以为供养，寄于西方，各化作真金叶大宝藏狮子之座，于其座上结跏趺坐。此华藏世界海北，次有世界海，名毗琉璃莲花光圆满藏。彼世界种中有国土，名优波罗花庄严，佛号普智床音王，于彼如来大众海中有菩萨摩诃萨，名狮子奋训光明，与世界海微尘数诸菩萨聚，来意佛所，各现十种一切香摩尼众妙树云，遍满虚空而不散灭，复现十种密叶妙香庄严树云，复现十种化现一切无边色相树庄严树云，复现十种一切花周部庄严树云，复现十种一切宝焰圆满光庄严树云，复现十种现一切旃檀香菩萨身庄严树云，复现十种现往昔道场处不思议庄严树云，复现十种众宝衣服藏如日光明树云，复现十种普发一切乐意音声树云，如是等世界海微尘树云，悉遍虚空而不散灭，现世云已，向佛作礼，以为供养，寄于北方，各化作摩尼灯莲华藏狮子之座，于其座上结跏趺坐。此华藏世界海东北方，次有世界海，名阎浮檀金玻璃色床，彼世界种中有国土，名众宝庄严，佛号一切法无畏灯，于彼如来大众海中有菩萨摩诃萨，名
最胜光明灯无尽功德藏，与世界海微尘数诸菩萨聚，来意佛所，各现十种无边色相宝莲花藏狮子座云，遍满虚空而不散灭，复现十种摩尼王光明藏狮子座云，复现十种一切庄严具种种教室狮子座云，复现十种众宝曼灯焰藏狮子座云，复现十种普语宝璎珞狮子座云，复现十种一切香花宝璎珞藏狮子座云，复现十种示现一切佛座庄严摩尼王藏狮子座云，复现十种护有接气及诸璎珞一切庄严狮子座云，复现十种一切摩尼树宝之净藏狮子座云，复现十种宝香监视日光明藏狮子座云，如是等世界海微尘数狮子座云，悉遍虚空而不散灭，现世云已向佛座礼，以为供养，寄于东北方各化作宝莲花摩尼光床狮子之座，于其座上结跏趺座。此华藏世界海东南方次有世界海，名今庄严琉璃光普照，彼世界种中有国土，名清净香光明，佛号普喜深信王，于彼如来大众海中有菩萨摩诃萨，名慧灯普明，与世界海微尘数诸菩萨聚，来意佛所，各现十种一切如意王摩尼藏云，遍满虚空而不散灭，复现十种地青宝一切花庄严藏云，复现十种一切香摩尼藏云，复现十种宝焰灯藏云，复现十种示现佛神通说法摩尼王藏云，复现十种现一切衣服庄严色相摩尼藏云，复现十种一切宝花丛光明藏云，复现十种宝网灵夺音藏云，复现十种摩尼为台莲花为网藏云，复现十种现一切不思议庄严具色相藏云，如是等世界海微尘数众宝藏云，悉遍虚空而不散灭，现世云已向佛作礼，以为供养，寄于东南方各化作宝莲花藏狮子之座，于其座上结跏趺座。此华藏世界海西南方次有世界海，名日光遍照，彼世界种中有国土，名狮子日光明，佛号普智光明音，于彼如来大众海中有菩萨摩诃萨，名普花光焰记，与世界海微尘数诸菩萨聚，来意佛所，各现十种众妙庄严宝盖云，遍满虚空而不散灭，复现十种光明庄严花盖云，复现十种无边色珍珠藏盖云，复现十种出一切菩萨悲悯音摩尼王盖云，复现十种众妙宝焰曼盖云，复现十种妙宝岩饰垂网夺盖云，复现十种摩尼树枝庄严盖云，复现十种日光普照摩尼王盖云，复现十种一切涂香烧香盖云，复现十种旃檀藏盖云，复现十种广大佛境界普光明庄严盖云，如是等世界海微尘数众宝盖云，悉遍虚空而不散灭，现世云已向佛作礼，以为供养，寄于西南方各化作地青宝光焰庄严藏狮子之座，于其座上结跏趺座。此华藏世界海西北方次有世界海，名宝光照耀，彼世界种中有国土，名
众香庄严，佛号无量功德海光明，于彼如来大众海中有菩萨摩诃萨，名无尽光摩尼王，与世界海微尘数诸菩萨聚，来意佛所，各现十种一切宝圆满光云，遍满虚空而不散灭，复现十种一切宝焰圆满光云，复现十种一切妙花圆满光云，复现十种一切化佛圆满光云，复现十种十方佛土圆满光云，复现十种佛境界雷声宝树圆满光云，复现十种一切琉璃宝摩尼王圆满光云，复现十种一念中现无边众生相圆满光云，复现十种演一切如来大愿音圆满光云，复现十种演化一切众生音摩尼王圆满光云，如是等世界海微尘数圆满光云，悉遍虚空而不散灭，现世云已，向佛作礼以为供养，寄于西北方，各化作无尽光明威德藏狮子之座，于其座上结跏趺座。此华藏世界海下方，次有世界海，名莲花香妙德藏，彼世界种中有国土，名宝狮子光明照耀，佛号法界光明，于彼如来大众海中有菩萨摩诃萨，名法界光焰会，与世界海微尘数诸菩萨聚，来意佛所，各现十种一切摩尼藏光明云，遍满虚空而不散灭，复现十种一切香光明云，复现十种一切宝焰光明云，复现十种出一切佛说法音光明云，复现十种现一切佛土庄严光明云，复现十种一切妙花楼阁光明云，复现十种现一切劫中诸佛教化众生事光明云，复现十种一切无尽宝花蕊光明云，复现十种一切庄严座光明云，如是等世界海微尘数光明云，悉遍虚空而不散灭，现世云已，向佛作礼以为供养，寄于下方，各化作宝焰灯莲花藏狮子之座，于其座上结跏趺座。此华藏世界海上方，次有世界海，名摩尼宝照耀庄严，彼世界种中有国土，名无相妙光明，佛号无碍功德光明王，于彼如来大众海中有菩萨摩诃萨，名无碍力精进会，与世界海微尘数诸菩萨聚，来意佛所，各现十种无边色相宝光焰云，遍满虚空而不散灭，复现十种摩尼宝网光焰云，复现十种一切广大佛土庄严光焰云，复现十种一切妙香光焰云，复现十种一切庄严光焰云，复现十种诸佛变化光焰云，复现十种众妙树花光焰云，复现十种一切金刚光焰云，复现十种说无边菩萨行摩尼光焰云，复现十种一切珍珠灯光焰云，如是等世界海微尘数光焰云，悉遍虚空而不散灭，现世云已，向佛作礼以为供养，寄于上方，各化作演佛音声光明莲花藏狮子之座，于其座上结跏趺座。如是等十亿佛刹微尘数世界海中有十亿佛刹微尘数菩萨摩诃萨，一一各有世界海微尘数诸菩萨众前后围绕而来集会，是诸菩萨
一一各现世界海微尘数，种种庄严诸供养云。悉遍虚空而不散灭，现世云已向佛作礼，以为供养，随所来方各化作种种宝庄严狮子之作。于其座上结跏趺坐，如是坐矣。其诸菩萨身毛孔中，一一各现十世界海微尘数，一切宝种种色光明。一一光中，悉现十世界海微尘数诸菩萨，皆作莲花藏狮子之座。此诸菩萨，悉能遍入一切法界诸安利海所有微尘。彼一一尘中，皆有十佛世界微尘数诸广大刹，一一刹中，皆有三世诸佛世尊。此诸菩萨悉能遍往清净供养，于念念中以梦自在，示现法门，开悟世界海微尘数众生。念念中以示现一切诸天末生法门，开悟世界海微尘数众生。念念中以说一切菩萨行法门，开悟世界海微尘数众生。念念中以普震动一切刹，叹佛功德神变法门，开悟世界海微尘数众生。念念中以严净一切佛国土，显示一切大愿海法门，开悟世界海微尘数众生。念念中以普摄一切众生言辞佛音声法门，开悟世界海微尘数众生。念念中以能与一切佛法云法门，开悟世界海微尘数众生。念念中以光明普照十方国土周遍法界，示现神变法门，开悟世界海微尘数众生。念念中以普现佛身充遍法界，一切如来解脱力法门，开悟世界海微尘数众生。念念中以普贤菩萨建立一切众会道场海法门，开悟世界海微尘数众生。如是普遍一切法界，随众生心悉令开悟。念念中一一国土，各令如须弥山微尘数众生堕恶道者，永离其苦；各令如须弥山微尘数众生住邪定者，入正定聚；各令如须弥山微尘数众生随其所乐生于天上；各令如须弥山微尘数众生安住声闻辟支佛地；各令如须弥山微尘数众生是善知识聚众福行；各令如须弥山微尘数众生发于无上菩提之心；各令如须弥山微尘数众生去于菩萨不退转地；各令如须弥山微尘数众生得净智眼，见于如来所见一切诸平等法；各令如须弥山微尘数众生安住诸利诸愿海中，以无尽智而为方便净诸佛国；各令如须弥山微尘数众生皆得安住毗卢遮那广大愿海，生如来家。尔时诸菩萨光明中同时发声说此颂言，诸光明中出妙音，普遍十方一切国，演说佛子诸功德，能入菩提之妙道，劫海修行无厌倦，令苦众生得解脱，心无下劣及劳疲，佛子善入思方便，尽诸劫海修方便，无量无边无有余，一切法门无不入，而恒说彼性寂灭，三世诸佛所有愿，一切修至悉令尽，既已利益诸众生，而为自行清净业，
一切诸佛众会中，普遍十方无不往，皆以甚深智慧海，入彼如来寂灭法，一一光明无有边，悉入南斯诸国土，清净智眼普能见，是诸菩萨所行境，菩萨能住一毛端，变动十方诸国土，不令众生有不想，是其清净方便地，一一尘中无量身，复现种种庄严刹，一念莫生普令见，或无爱意庄严者，三世所有一切劫，一刹那中悉能现，知身如幻无体相，证明法性无碍者，普贤圣行皆能入，一切众生悉乐见，佛子能住此法门，诸光明中大音吼。尔时世尊欲令一切菩萨大众得于如来无边境界神通力故，放眉间光，此光明一切菩萨智光明，普照耀十方藏，其状犹如宝色灯云，遍照十方一切佛刹，其中国土即以众生悉令显现，又普震动诸世界网，一一尘中现无数佛，随诸众生性欲不同，普与三世一切诸佛妙法轮云，显示如来波罗蜜海，又与无量诸出离云，令诸众生永度生死，复与诸佛大愿之云，显示十方诸世界中普贤菩萨道场众会，作事事已，又绕于佛从足下入。尔时佛前有大莲花忽然出现，其花具有十种庄严，一切莲花所不能及，所谓众宝坚错以为其境，摩尼宝王以为其藏，法界众宝普作其业，诸香摩尼而作其虚，阎浮檀金庄迎其台，妙网覆上光色清净，于一念中示现无边诸佛神变，普能发起一切音声，摩尼宝王影现佛身，于音声中普能演说一切菩萨所修行愿，此花生已，一念之间于如来白毫相中有菩萨摩诃萨，名一切法圣音，与世界海微尘数诸菩萨众聚时而出，又绕如来经无量匝礼佛足矣，时圣音菩萨坐莲花台，诸菩萨众坐莲花须，各于其上次第而住，其一切法圣音菩萨了身法界，生大欢喜，入佛所行至无凝滞，入不可测佛法深海，住一切刹诸如来所，身诸毛孔悉现神通，念念普观一切法界，十方诸佛共与其力，令普安住一切三昧，近未来劫常见诸佛无边法界功德海深，乃至一切三昧解脱神通变化，寄于众中成佛威神，观察十方而说颂曰，佛身充满于法界，普现一切众生前，随缘复感弥不周，而恒处此菩提座，如来一一毛孔中一切刹尘诸佛座，菩萨众会共围绕，演说普贤之圣行，如来安处菩提座，一毛示现多刹海，一一毛现悉亦然，
如是普州于法界，一一刹中悉安立，一切刹土皆周遍，十方菩萨如云集，莫不闲来亦道场，一切刹土微尘数，功德光明菩萨海，普在如来众会中，乃至法界闲充遍，法界微尘诸刹土，一切众中皆出现，如是分身至境界，普贤行中能建立，一切诸佛众会中，圣智菩萨谦然坐，个个听法生欢喜，处处修行无量劫，已入普贤广大愿，个个出生众佛法，毗卢遮那法海中，修行客证如来地，普贤菩萨所开觉，一切如来同赞喜，已获诸佛大神通，法界周流无不变，一切刹土微尘数，常现身云悉充满，普为众生放大光，各与法语称其心。尔时众中复有菩萨摩诃萨名观察一切圣法莲花光慧王，成佛威神，观察十方而说颂曰：如来甚深智，普入于法界，能随三世转，与世为明导，诸佛同法身，无一无差别，随诸众生意，令见佛色行，具足一切智，便知一切法，一切国土中，一切无不现，佛身即光明，色相不思议，众生信乐者，随应悉令见，于一佛身上，化为无量佛，雷音变众刹，言法深如海，一一毛孔中，光网遍十方，演佛妙音声，调比难调者，如来光明中，常出深妙音，赞佛功德海，及菩萨所行，佛转正法轮，无量无有边，所说法无等，浅智不能测，一切世界中，现身成正觉，个个起神变，法界悉充满，如来一一身，现佛等众生，一切微尘刹，普现神通力。尔时，众中复有菩萨摩诃萨名法喜慧光明，成佛威神，观察十方而说颂曰：佛身常显现，法界悉充满，恒言广大音，普震十方国，如来普现身，遍入于世间，随众生乐欲，显示神通力，佛随众生心，普现于其前，众生所见者，皆是佛神力，光明无有边，说法亦无量，佛子随其智，能入能观察，佛身无有生，而能是出生，法性如虚空，诸佛于中住，无住亦无去，处处皆见佛，光明弥不周，名称悉远闻，无体无住处，亦无生可得，无相亦无形，所现皆如影，佛随众生心，唯心大法云，种种方便门，事物而调伏，一切世界中，见佛坐道场，
大众所围绕，照耀十方国。一切诸佛身，皆有无尽相。视线虽无量，色相终不尽。尔时，众中富有菩萨摩诃萨，名香焰光普明慧，成佛威神，观察十方而说颂曰：此会诸菩萨入佛难思地，一一皆能见一切佛神力，至身能遍入一切刹微尘，见身在彼中，普见于诸佛，如影现众刹，一切如来所，于彼一切中悉现神通事，普贤诸行愿，修智以明劫，能于一切刹普见佛神变，身住一切处，一切皆平等，智能如是行，入佛之境界，以证如来智，等照于法界，普入佛毛孔，一切诸刹海，一切佛国土，皆现神通力，示现种种身，几种种名号，能于一念清，普现诸神变，道场成正觉，急转妙法轮，一切广大刹，一劫不思议，菩萨三昧中，一念皆能现，一切诸佛土，一一诸菩萨，普入于佛身，无边亦无尽。尔时，众中富有菩萨摩诃萨，名狮子奋训慧光明，成佛威神，遍观十方而说颂曰：毗卢遮那佛，能转正法轮，法界诸国土，如云悉周遍，十方中所有，诸大世界海，佛神通愿力，处处转法轮，一切诸刹土，广大众会中，名号各不同，随应演妙法，如来大威力，普贤愿所成，一切国土中，妙音无不至，佛身等刹尘，普语于法语，无声无差别，现一切世间，无数诸异劫，一切尘刹中，往昔所行事，妙音贤具演，十方尘国土，光往悉周遍，光中悉有佛，普化诸群生，佛身无差别，充满于法界，能令见色身，随机善调伏，三世一切刹，所有众导师，种种名号书，为说皆令见，过位即现在，一切诸如来，所转妙法轮，此会皆得闻。尔时，众中富有菩萨摩诃萨，名法海会功德藏，成佛威神，观察十方而说颂曰：此会诸佛子，善修众智慧，斯人已能入，如是方便门。一一国土中，普言广大音，说佛所行处，周闻十方刹。一一心念中，普观一切法，安住真如地，了达诸法海。一一佛身中，一劫不思议，修习波罗蜜，即言尽国土。一一微尘中，能证一切法，如是无所爱，周行十方国。一一佛刹中，
往诣悉无余，见佛神通力，入佛所行处，诸佛广大音，法界弥不闻，菩萨能了知，善入音声海，结海演妙音，其音等无别，至周三世者，入彼音声地，众生所有音，即佛自在声，获得音声智，一切皆能了，从地而得地，住于立地中，一劫勤修行，所获法如是。尔时众中富有菩萨摩诃萨名慧灯普明，成佛威神，观察十方而说颂曰：一切诸如来远离于众相，若能知是法，乃见是导师，菩萨三昧中慧光普明了，能知一切佛自在知体性，见佛真实体，则悟甚深法，普观于法界，随愿而受身，从于福海生，安住于智地，观察一切法，修行最圣道，一切佛刹中，一切如来所，如是遍法界，悉见真实体，十方广大刹，一劫勤修行，能由正遍知一切诸法海，唯一坚密身，一切尘中见，无声亦无相，普现于诸国，随诸众生心，普现于其前，种种是条幅，速令向佛道，以佛威神故，出现诸菩萨，佛力所加持，普见诸如来，一切众导师，无量威神力，开悟诸菩萨，法界悉周遍。尔时众中富有菩萨摩诃萨名花焰记普明智，成佛威神，观察十方而说颂曰：一切国土中普演微妙音，称扬佛功德，法界悉充满，佛以法为身，清净如虚空，所现众色形，令入此法中，若有身信喜，即为佛摄受，当知如是人能生了佛智，诸有少智者不能知此法，慧眼清净人于此乃能见，以佛威神力，观察一切法，入住即出时，所见皆明了，一切诸法中法门无有边，成就一切智，入于深法海，安住佛国土，出兴一切处，无去亦无来，诸佛法如是。一切众生海，佛身如影现，随其解差别，如是见导师，一切毛孔中，个个现神通，修行普贤愿，清净者能见，佛以一一身，处处转法轮，法界悉周遍，思意莫能及。尔时众中富有菩萨摩诃萨名威德慧无尽光，成佛威神，观察十方而说颂曰：一一佛刹中，处处作道场，众会共围绕，魔君悉摧伏，佛身放光明，遍满于十方，
随应而示现，色相非一种，一一微尘内，光明悉充满，普见十方土，种种各差别，十方诸刹海，种种无量刹，悉平坦清净，地清宝所成，或覆或旁住，或似莲花合，或圆或四方，种种众形象，法界诸刹土，周行无所碍，一切众会中，常转妙法轮，佛身不思议，国土悉在中，于其一切处，导示演真法，所转妙法轮，法性无差别，依于一时理，演说诸法相，佛以圆满音，阐明真实理，随其解差别，现无尽法门，一切刹土中，见佛作道场，佛身如影现，生灭不可得。尔时众中富有菩萨摩诃萨，名法界普明慧，成佛威神，观察十方而说颂曰：如来微妙身，色相不思议，见者生欢喜，恭敬信乐法，佛身一切相，悉现无量佛，普入十方界，一一微尘中，十方国土海，无量无边佛，闲于念念中，个个现神通，大智诸菩萨，深入于法海，佛力所加持，能知此方便，若有以安住，普贤诸行愿，见彼众国土，一切佛神力，若人有信解，即以诸大愿，具足深智慧，通达一切法，能于诸佛身，一一而观察，色声无所爱，了达于诸境，能于诸佛身，安住智所行，速入如来地，普摄于法界，佛刹微尘数，如是诸国土，能令一念中，一一尘中现，一切诸国土，即以神通事，悉现一刹中，菩萨力如是。尔时众中富有菩萨摩诃萨，名精进力无碍慧，成佛威神，观察十方而说颂曰：佛眼一妙音，周闻十方刹，众音悉具足，法语悉充遍，一切言辞海，一切随类音，一切佛刹中，转于净法轮，一切诸国土，悉见佛神遍，听佛说法音，闻已去菩提，法界诸国土，一一微尘中，如来解脱力，于彼普现身，法身同虚空，无碍无差别，色形如影像，种种众相现，影像无方所，如空无体性，智慧广大人，了达其平等，佛身不可取，无生无起坐，应物普现前，平等如虚空，十方所有佛，进入一毛孔，个个现神通，智眼能观见，譬如遮那佛，愿力周法界，一切国土中，横转无上轮，一毛现神变，一切
佛同说，经于无量劫，不得其边际。如此四天下道场中，以佛神力，十方各有一亿世界海微尘数诸菩萨众而来济会，应知一切世界海一一四天下诸道场中悉亦如是。